一些话都富有很丰富的政治色彩，而且像我们这过来人看了就觉得很亲切，所以像这样的话，实际在藏在老百姓当中很多。那么他们随着年代久也毁坏了，这个市场呢，我倒相反的看，是会越来越好。9万5000，9万8000，10万，10万，30万，15万，15万，11万。 11万1000，5万最后一次。所以拍卖来讲的话，在海外发展的历史很悠久，大概有200多年的历史。在中国的话呢，也是近几年的事情。那么无论是从买家的数量，还是从艺术市场的成交量，近几年来都应该说是空前的。 我认为像丽人行有好多作品不应该是流失的。如果说是大家有这个能力来说呢，应该是抢救这些东西，最好不要流失。